您好，欢迎收看中央社全球视野，我是黄家华。2012年全球票房突破41亿台币的《金盏花酒店》，今年再推续集，邀集国宝级演员玛姬·史密斯、朱迪·丹契同台飙戏，更找来老牌帅气男星理查·吉尔大秀舞技，让影迷大饱眼福。另外，本周还有两位重量级港星登台对打。男神刘德华化身沧桑大叔，在电影《失孤》中踏上艰辛感人的寻子之路；吴君如则在新片《十二金鸭》中反串男人味十足的万人迷，找来古天乐、谢霆锋、赵薇等大咖演员为戏助阵。无可否认，港星吴君如主演金鸡系列电影爆红，最近推出新作《十二金鸭》，片中她不当妈妈桑，反串夜店的超人气男公关。吴君如再度借助化妆技巧，大秀六块肌，挥洒男人味，带领一群男公关在香港这座充满机会与传奇的大都市里散播欢乐、散播爱。为什么偏偏是我儿子？我有多残酷啊！金马影帝刘德华一改男神形象，在电影《失孤》中饰演农村大叔。刘德华诠释万里寻子的父亲角色，让以为人父的他说服力大增。I'm not gonna fight you. Of course you're not. You're gonna fight you. 好莱坞冒险动作片《分歧者》改编自青少年畅销小说，推出续集《叛乱者》。女主角雪玲·伍德利改以利落短发现身，她在片中大展身手，动作场面毫无冷场，让影迷大呼过瘾。अरे पहचाने नहीं काम का, हैं? हम पीके हूँ पीके。印度喜剧电影《来自星星的傻瓜》找来宝莱坞影帝阿米尔汗演出，故事描述外星人飞到印度，因为遗失太空船遥控器，只好留在印度四处寻找能回家的办法。电影搞笑之中，也借着外星人眼光，讽刺印度许多神棍敛财的社会乱象。Second, best exotic Marigold Hotel。电影《金盏花酒店》续集，场景也设在印度。片中网罗朱迪·丹契、比尔·奈伊等一票英国资深硬底子演员，在这个异国大饭店里上演一段笑中带泪的故事。续集还找来金球奖影帝理查·吉尔尬一脚，他大秀舞技，也为本片增添卖点。中央社综合报道。身为天生歌姬的歌手阿令出道8年，最近参加湖南卫视《我是歌手3》，深受大陆观众喜爱，人气扶摇直上。不过再怎么唱都没有这一首来的经典。不顾万岁，誓言无罪，谁保证这首高居各大 KTV 排行榜的《失恋无罪》是阿令出道的第一首歌。他接受中央社专访时，难得吐露他对这首歌的感觉。《失恋无罪》第一首歌曲是我又爱又恨的一首歌。爱是因为他让我唱了这首歌，很多人认识我；恨是因为有的时候可能状况不好，然后又要一直唱这首歌。这首歌我唱了好多次。这首歌也是我在录音室唱最久的一首歌，因为哇，一个月有吧。录同一首歌整整一个月，让阿令觉得唱歌好难，甚至一度想放弃歌手梦想。幸好他撑了下来。这份坚强韧性源自他出道前在 pub 驻唱多年，什么大风大浪没有见过，遇到客人打架就用歌声 hold 住场面，接到黑道大哥点歌就拿生命当赌注，硬着头皮上。他忘不了那首歌，就是李翊君的《风中的承诺》。我其实是会唱的，但突然我就不知道为什么，奇怪，为什么想不起来怎么唱。然后我就跟乐手说怎么办怎么办怎么办，他不然你随便打一个节奏，然后我用念 rap 好了，然后就开始风中的承诺又然后就一直用念的方式，然后就开始去想那一首歌。结果唱完之后，那个大哥很开心，他说我唱了一个很特别的版本，他就给我
这么厚一叠的1000块的小费，我不敢拿。在 pub 驻唱训练胆识，成为出道当歌手的养分。多年进出录音室后，阿令越唱越有心得。因为以前我可能在 pub 就是每一个礼拜都要练非常多的歌，所以你就可能就是你不会听得很仔细原唱在唱什么，然后你就会好像就是交代交代交代，但现在不是交代，而且是一个分享，越来越有感情，越来越有自己更多的不同的从喉咙里面唱出来的一个新的东西。尽管阿令三度与金曲歌后擦身而过，但他不气馁，依旧在歌唱的路上持续努力。支持他的最大动力就是家人。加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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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妈妈啊，虽然你没有跟我们在一起，可是如果有空的话，来陪我们呢、啊。今年初，阿令发行新专辑，女儿的童言童语让她潸然泪下。因为工作太忙了，实在想念家人。阿令说，新年新希望很简单，就是多点时间陪陪家人。中央社记者张新伟、王静怡台北报道。中央社国际新闻，中央社记者贾佳拿为您泰国曼谷报道。中央社拥有阵容最坚强的新闻团队，全球布局居台湾媒体之首，将近30个据点分布5大洲，以台湾观点掌握全球脉动。2015年世大泰拳锦标赛在泰国曼谷开打，身穿红衣的中华队好手叶礼智出拳迅速，频频进攻，击败体型高大的土耳其选手，在54公斤级项目顺利晋级。不过他谦虚地表示，自己还有进步的空间。打得还没有自己想象中的好，然后力量上有一些输给对手，然后可能因为练习的关系，太久没有做对打练习，反应有点迟钝这样子。希望能够夺下金牌，能够在世界闯出一个名号。叶礼智目前就读桃园创新技术学院3年级，外号龙之子，曾获得全国散打搏击冠军和业余泰拳锦标赛冠军等头衔，比赛经验丰富。这次代表台湾出征世大泰拳锦标赛，被看好夺牌机会浓厚。我觉得这一次我们这个中华民国泰国拳协会都派出了我们台湾最强的两位选手，在54公斤和57公斤级的两位非常强的优秀的选手，那我也期许我们这次中华台北队可以在这个比赛里面获得非常好的成绩。中华民国泰国拳协会改名后首次出击国际赛，派出泰拳精英角逐最高荣誉。今明两年的世锦赛成绩也攸关能否取得2017年世界运动会的参赛入场券。中央社记者刘德昌曼谷报道。日本大阪的天王寺动物园最近安排出生3个多月的小北极熊首度亮相，模样萌翻众人。小北极熊第一次外出到展示区，紧跟着妈妈脚步，不过毕竟还是自己不熟悉的环境，下坡时几乎是用滑的下来。妈妈走得快，已经走到下面叫她。小北极熊面对落差很大的阶梯有点却步，直到和妈妈在一起的时候，她才放心地玩开来。动物园的工作人员表示，小北极熊先前都和妈妈在室内活动，几米短几寸，现在身长大约70公分。园方会视小北极熊的健康状况，调整每天对外展示的时间，未来也会举办命名活动，为这位可爱的新成员取个好名字。中央社综合报道。根据白宫资料显示，全球有超过6200万的女孩无法接受教育，因而容易遭受虐待或是陷入贫穷。美国总统奥巴马日前倡议让女孩念书，鼓励青少年完成学业。美国第一夫人蜜雪儿的亚洲行也以此为重点。她结束日本东京私人出访行程后，
20号将前往柬埔寨，推广全球年轻女性教育，希望各国认真看待女孩受教育的问题。感谢您的收看，我们在华视新闻资讯台和中央社网站都有播出。我是黄家华，我们再会。